到北京了，媳妇儿你慢点，等我一会儿，别着急。都到北京了，你还不快点走？我要去长城，我去鸟巢，我要去中央电视台。还上电台？你要上春晚呢？我马上去。哎呦我去，这走一天呢，媳妇儿，你等我一会儿。8个景点。北京这么大，你不快点他咋不知道呢？这鸟巢就在跟前了，你快点抓紧时间，我们还得去故宫，一会玩长城。哎呀，我关键我这鞋有点他妈漏风了。鸟巢暂时有限。媳妇儿闭馆了。都怨你走那么慢。那也不是我让他闭的，你这。哎呀妈，这顿走啊，这累死。你不减肥了？我今天走了3多步，运动量早够了，你看走走是走不了。媳妇儿，你别笑了，你点外卖吧。我要去吃汤圆，我要吃高档的，我不吃外卖。一会儿就来只烤鸭啊！你能吃了吗？你咋这么扫兴呢？媳妇儿，你慢点，慢点，你等我一会儿，我这鞋跟不跟脚，你这。